按照原住民族教育法与原住民族基本法，原住民族应该享有媒体禁用权，并且受到政府的保障。于是，在2005年7月1号，亚洲第一个原住民族电视台开播，不过都委托给其他的媒体经营者代为经营管理。今年6月，公视已经向 NCC 提出申请，预计从2014年开始将不再由公视经营管理原住民族电视台。目前，原民会也已经向 NCC 提报营运原民台的计划，8月份进行实质审核。而原文会就在7月27号上午举行展望未来打造原住民族文化教育大平台的座谈会，主要是针对现在的原式员工做一些未来原文会营运原民台的意见，要符合回应到我们设置条例第一条讲的文化教育跟传播媒体。然后接下来下半年我们就有很多的这个法令的规章，还有一些这个典章制度。原式员工有74人，有36名是派遣人力。就有员工担心，未来2014年原文会接手原式之后，是否会那边正职人员？我们现在的派遣是不用嘛，然后签承揽，我们从刚开始的劳务，包括像周族、塞夏、德鲁古、萨克达亚、噶巴兰跟赛德克，那未来。那个基金会在这一块的规划，我们是不是还是这样？我们的态度其实很清楚，就是经过一个正式的聘任的程序，你就是正式的编制内的员工，这个是毫无疑问的。另外，新上任的执行长拉瓦古信身为资深媒体人，对于未来原文会原式的走向，希望能将两者结合，发挥更大的功能，期盼原式可以成为原住民族文化教育平台。不过有员工担心，在没有一套体制法令之下，新闻部未来有可能受到政治力的干预。当然我们希望原民台它是一个很独立超然的媒体，它不需要有政治力的干预。我们的人才，我们的直播中心，一些专才，我们就开始在这个地方我们慢慢的去培养起来，也建立起来。那最后第三个阶段可能就是刚刚就是我们怎么样去完全的防堵我们的这个政治力的干预。原文会执行长表示，要打造新的原住民族电视台是阶段性的，一步步走，不管是台长、一级主管、原民会、原文会，大家共同讨论出来，建立一套有体制的、有制度的原住民族电视台。在9月份新任的台长选出之后，将会举行第二次的座谈会，就是希望让原式员工来一起参与。记者杨晨吴六台北市采访报道。